在开始起飞了，你可以看一下，很容易去做一些调整的东西，就是说你可以推上去就飞高，然后推下去就是飞低 OK， 然后这个是转左，你要可以看完整个地方了。如果你要看上去的话，就是推上面这边有一个东西的，然后你推上去它就可以看完整个地方了，然后你就再看，可以再一直转，找你想要的东西去做一个 framing， 然后才开始玩 OK。 如果我现在要拍那个 LRT 的话，我就是转回下去看回那个 LRT， 然后右边那个呢，右边那个就是你可以一个向左飞，这个是向右飞 OK，然后这个是直走，你可以一直直走，然后这个是向后 OK。 你看到这个 LRT 不美吗？说到有很多 function 的，你可以看一下哦，我拉上来先 OK。 如果现在我要飞去这一个点的话，我可以按这一个东西，然后按 tap fly， 然后可以 tap 这个地方OK， 这个 beginner tutorial 关掉它先。OK， tap 这个地方，我按 go， 它就一直飞过去那地方了。如果我要加快它速度的话，我就直接按这个，加大它速度。你可以看它一直走着的，它飞着去那个 LRT 站，因为这个是另外一个 LRT 站，这个就是另外一个，它 automatic 飞过去的。So， 如果你在地上的话，你又看到很多那种障碍物在附近的话，它会帮你去闪掉那个障碍物了 OK。 它现在已经开始飞到去那个 LRT 站了，如果我要 stop 的话，我就直接按 stop OK。 所以它已经飞到很远了吗？所以我现在等 LRT 出来，我就可以拉回，如果我要开快的话呢，我飞回来 OK。 因为我们是在这里，所以如果我要飞快的话，我就可以换一个 mode， 就是叫 sport mode， 换去 SOK， 它的速度可以飞到很快，就是说你可以看一下，拉高一点 OK， 我一飞我就很快飞回来了，可以看到吗？整个东西 OK，这个就是 spot mode 了 OK。 它停一停转回来 OK。 如果我放回去 P 的话呢，你有很多个东西可以玩，就是我现在飞回来前，如果你要它飞回来你的地方的话，你一定手机首先一定要开那个 GPS location OK。 然后我按这一个，它会 select to return home 啊，它会开始固定我的地方，它会飞回来我这个 home 的位置。你看它现在我没有动什么，它已经飞着回来了。飞下来啊，这边，到了。OK， 来现在下这来 ，landing。